Thank you.
衬衫也象征屏东人质朴豪迈个性。屏东正如同肖斯塔科维奇的节庆序曲般，是充满着欢乐气息的幸福南国。Thank you.
我们的自由民主，在这片风土土地上勇敢奋斗打拼，共创和平未来。就如同西北流失的芬兰奏乐章，以坚毅壮烈的音乐风格展现我们的坚定勇气。
深根在世界每个角落，让我们用关心鼓舞的心情，
同欣赏罗西尼的威廉凯尔序曲与焰火交织而成的生化国际。为国立台湾交响乐团70周年团庆的快闪组曲，古典与民谣串起世界融合的真善美。
互相扶持，希望在这片有爱的土地上携手世界，台湾要飞。在这个主题中，特别请作曲家钟耀光博士改编高玉生先生的《杜鹃花》《春之左老鸡》《长春花》及《登山列车》四首歌曲，为今晚的焰火秀带来最高潮。外公哟，外台湾。